金头发的剪粉。你往上面就。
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大港节的第2主日，咱即摆要来开始串联诗歌，要就这个诗歌正最等的名字《耶稣降生》。请大家首先先看42首，请来耶稣万所愿望。这首诗歌伊的节奏足轻快，不过伊内底有小可迄个小调，所以听起来有点点仔迄个哀伤的味道。因为伊咧写这首诗歌的时阵，伊的背景就是中南美洲迄阵是天主教的国家，伫迄个时阵，伊社会阶级有分做真侪阶级。伫上下骹站的，就是非洲的奴隶，甲遐个平民吼，因时常受到压迫，所以遮个神父因就感觉讲，安尼无符合迄个圣经的教导，所以遮个神父因就起来发动一个查经的运动，要来教遮个百姓来读圣经，互百姓知影讲，耶稣是徛伫因迄边，耶稣咧听伊，所以对安尼就形成迄个讨棒的神学，解放神学吼。讨棒的神学吼，伊的意义就是讲，每一个人伫上帝面头前拢是平等，上帝拢看做宝贝。所以，对伫遐吼，咱即马就来唱这首诗歌。咱先甲第一节的歌词，我先读一下吼，互大家会当更较了解伊迄阵的迄个背景吼。第一节安尼讲，请来耶稣万所愿望，救子民得到自由，暂愿脱离一切压迫，活命对你得保守。来讨棒受咱的同胞，救因出黑暗地狱。你的疼，互阮得确信，会明白人生的目的。好，咱即马就开始来唱这首歌，伊的节奏真轻快，咱来甲迄个小调换唱啊，足水的安尼吼。好，来开始来。来，请来耶稣万所愿望。来讨报受咱的同胞，救因出黑暗地狱。你的疼痛，阮的确信，为明白人生目的。来第2节，来，请来耶稣的水路来步，互世界的心创造。第2首，咱请先开25首，奇妙姓名，至善搁美丽。这首咱都爱从伊的附点来唱互对，唱互水。即摆请咱就伴奏，甲咱弹一摆，咱大家注意听哈。咱唱第1节、第2节、甲第6节，来。奇妙生命，至善搁美丽，对如同故事的通通去，充满荣耀圣洁，听透主上帝。先
第6节。我兄弟，为大相相，今日好了，叫万人所理解，最难亲密当看，难心连家用。所以第1节到第5节，伊的旋律是还未结束，第6节才结束。好，最后一首，请大家掀开120首，上帝观念实在奥妙。咱唱第1节到第3节。来，你观念实在奥妙，不丢表里的条，都心是了的到谁来？请求最灵安住在咱。第2节来。再来。为了名堂，我的公冕，最高心上，安别心边，主他最难那那情，心里应有盼望。好，咱今仔日练习到这。
今日是大壮节第二主日，请牧养部门刘乃瑜执事来读经，雅萨诗班新人队长黄思松祈祷，妇女团契新人会长黄千琼点节。对耶稣的树头要发一支影，对伊的根所生的枝要结果子。耶和华的神踮伫伊，就是智慧甲聪明的神，计划甲能力的神，知识甲敬畏耶和华的神，伊要掠敬畏耶和华最欢喜。因毋是凭目睭所看见来审判，也毋是凭耳孔所听见来决断。因要用公义审判丧凶人，用正直义断世上谦卑的人，用喙中的管拍世界，用喙唇的气杀死歹人。公义要做伊的腰带，信实要做伊的身躯的带。豺狼要甲绵羊仔三角大，豹甲山羊囝三角倒地，牛仔甲细只狮甲肥的精生做细汉的囡仔要牵因。牛甲熊要三角食，因的囝要三角倒地。狮要食草，亲像牛；食恁的囡仔要佚佗，伫恶蛇的空口；当恁的囡仔要下手，伫毒蛇的血。伫我的圣山的遍地，的确无损伤，无陷害，因为日捌耶和华的灾目要充满地上，亲像水淹满伫洋海。伫迄日，耶稣的肩头徛做万百姓的大旗，列邦要归伫伊，伊安息的所在有大银光。阮伫天里的爸，主上帝，感谢你的恩赐，阮感谢你透过耶稣基督的降生，带喜乐来伫这世上，为阮人类开拓通天的道路，带来得救的愿望。你将你的独生子主耶稣基督道成肉体，透过圣神投胎，降生伫这世间，受难顶十字架死，互阮的罪对信主来得到赦免、讨放。拯救阮脱离无受罪的束缚，无搁再做罪的奴隶。主耶稣讲：“我实实甲恁讲，信我的人，我所行的伊要行伊，就比这事较大，也要行伊，因为我归伫爸。恁着我的名，凡若所求的，我要行伊，互爸伫囝得到荣光。主啊，阮恳求你伫这节期中清洁。”净化阮的心思意念，把照阮的心灵，除去阮内心的惊吓，互阮知你的试炼，认捌你的创造甲作为，会当搁较了解你的真理，你的疼。主啊，你是堪得阿乐，达到阮期待愿望。阮要敬拜你，荣耀主，称赞主你的圣名。阮要用诗歌来阿乐你。传播耶稣诞生的好消息，阮信靠主，奉主的圣名来祈求，领受主为阮所期盼的一切，经历甲分享耶稣基督的疼，宣扬伊的救恩，愿阮伫天里的爸对圣子耶稣来得到荣光，愿阮一切荣耀拢归伫主上帝。阮甘心恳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祈祷，阿门。恁的上帝讲，着安慰我的子民，
着鼓励耶路撒冷的居民，对因大声宣布，因做俘虏受的苦已经到额，因犯的罪已经得到赦免，因着所犯的罪已经对上主受双倍的刑罚。有写在话讲，着伫旷野为着上主准备道路，伫风暴为着咱的上帝开大路，逐个山谷着天覆满，大山小山拢卸互平，原地无平的地着铺互平坦，翘起的所在，互伊变做平地。彼时，上主的荣耀会出现，全人类拢会看见。上主亲嘴安尼宣布：咱做伙因圣诗来学罗咱的主。圣诗第42首，圣诗第42首，请来耶稣，咱所愿所望，请大家做伙起来唱。三角鸭头来祈祷，阮伫天地的爸，阮感谢你组织阮众人做伙来敬拜你。阮大家伫即间教会，亲像一个大家庭，大家结连伫基督的厅的内面，大家成做一个肢体。若有人拄着喜事，阮做伙来欢喜。若有人拄着歹等等的代志，阮做伙来艰苦，也求你的安慰、你的听、你的祝福，一直伫阮的中间，一直甲阮同在。主啊，阮感谢你，你祝福阮宣告中心，主持学教室的改革，你一直伫坚固阮的手所做的工，你赏赐阮有好的场地。若是阮无好好来使用这个所在，无继续来做你的见证，阮实在有欠缺你的祝福。阮的确要伫这个所在来见证你伫阮的中间，见证你伫这个充满变化的世界，有你对阮无改变的疼。因为阮一直看见你伫每一个世代要成做阮的帮赞。你有祝福阮的先辈，而且有美好的见证。你也的确要带领阮新的一代，继续来互人看见你所赐阮的福分是遮尔啊大，拢一直超过阮所求所想的。主啊，阮看见阮徛起的台湾，也有即个世界侪所在，实在需要你所带来平安，实在需要你所带来公义。阮望阮彼此讲平安的时，阮得到平安是真正的平安。这个平安，毋是因为有人毋敢讲家己的意见，毋敢活出家己真实的一面，这种虚假的平安。你所带来的平安，会互人活出家己真实的一面，毋惊有争论，敢讲出家己真正的意见，用疼心
来讲实在的话，阮中间有人也是有亲人有拄着病痛，身体艰苦，我嘛因为阮遮的烦恼来悲伤，求你的医治甲安慰伫阮的中间。阮也烦恼，阮的工课是毋是稳定？阮的囡仔的未来发展是毋是好势？总是阮相信，无论伫怎样的处境，阮的生活拄着怎样的压力，拄着搁较歹担当的代志，你一直伫阮同在，来陪伴阮，来引带阮。主啊，阮相信你的祝福，你的恩典伫阮的中间。这个世界发生侪侪代志，阮惊兄国家之间的战争，毋知什么时阵会结束。经济是毋是愈来愈歹？是毋是有新的病毒来危害阮的健康？阮侪侪不安，侪侪惊吓。求你，互阮伫这个时，毋通袂记伫你的面前做伙来祈祷。当阮伫你的面前同心合意来祈祷，你就伫阮的中间，你带来盼望，伫阮的家庭的中间，伫阮的教会中间，会伫阮这个台湾，伫这个充满不安的世界，带来对你的盼望。因为这个盼望，阮会当充满信心来面对逐项的压力甲挑战。这时，阮也做要用主甲是你的祈祷来祈祷讲。愿伫天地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如地像伫天里。愿日食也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错犯之时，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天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请坐。咱三角来启用，启用文第59篇，启用文第59篇，罗马书第10章。你若用嘴宣认耶稣是主，信上帝，伊对世人中各活，就会得着救。因为人心信就得到称义，嘴宣认就得着救。圣经有安尼记载：世界人会遇到失望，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因为有共一位上帝是万民的主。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互所有求救伊的人。因为所有求救主的名的人，拢会得救。毋过，因拢无信伊，哪会求救伊？拢无听到，哪会信伊？拢无人传，哪会听见听到？拢无切派，哪会传？照圣经所记载，传播福音的人，因的脚趾哪尔水？毋是所有的人拢是看这个福音。以赛亚讲：主啊，心内信阮所传的信息。所以信是对听，听是听伊道的话。毋过我要问，因囝真正拢毋捌听到？当然捌。圣经安尼记载，因的声音传遍全地。因的话传到天边海角。咱三个来念圣诗120首，圣诗120首，上帝关联实在奥妙，请大家做伙一起来唱。
谢。咱三甲来祈祷。主啊，阮感谢你，感谢你来敬选阮，互阮有福分来听你的话语。你互阮有福分来到你的面前来亲近你。阮确信你的圣神一直会引带阮，你的圣神一直伫阮的中间，你的圣神带来听，带来仰望。你的圣神一届搁一届来更新阮的生命，一届搁来一届来提醒阮，提醒阮拢是有限、有罪的人。阮爱会记你一直，爱会记你有你的听伫阮的中间，提醒阮爱追求你的话语，同心向你来祈祷。主啊，阮感谢你，无论是阮所读的话语、圣经的话语，所唱的诗歌、诗班的献唱，也是牧师的讲道，阮会当对你的话语一直有新的认捌，阮会当重新看见家己的处境，重新来看家己的未来，重新来反省阮家己。求你也一直提醒阮，无论是阮的家庭，也是教会。拢爱建立伫上帝你的话语的顶面。主啊，求你赐予阮，会当带来安慰，互需要的人。若有人得着病痛来艰苦的时，你的圣神甲阮同在，互阮会当带来教育安慰互因，互因看见你的疼，你的安慰伫因的中间。主啊，当阮看见这个世界有真侪互阮艰苦的代志来发生。当阮看见不公义的代志一直来发生，你的圣神也一直甲阮同在，互阮有够个信心甲仰望，会当互家己徛稳伫你的教示，袂互歹来赢过阮，互阮有够个信心来坚持到最后。我也恳求你，互阮会当不断透过你的话语来认捌家己，认捌你。认捌阮甲你的关系，互阮伫祈祷中来监察阮家己，看见家己的不足，看见家己的眼光是有限的。阮会当明白，阮拢是无完全，拢是有罪的人。阮愿意伫你的面前，诚心来甲你立约，搁一摆献上阮家己，甲主、甲人建立好的关系。阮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三甲来共读圣经，圣经马可福音第8章22节到第9章第1节。马可福音第8章22节到第9章第1节。耶稣甲门徒来到伯赛大，有人带一个盲人来耶稣遐，恳求耶稣甲伊摸。耶稣牵迄个盲人的手，带伊出去庄外，然后用喙烂喷伊的目睭，搁用双手甲伊摸，问讲：你有看到甚物？伊掠头起来看，讲：我有看见人，看起来亲像树仔在行来行去。耶稣搁一摆用双手摸伊的目睭，伊仔细看，视力就恢复，逐项拢看甲真清楚。耶稣叫伊转去因兜，甲伊讲：你连庄内拢毋通入去。耶稣甲伊的门徒去凯撒利亚腓立比附近的乡村，伫路中，伊问因讲：人讲我是甚物人？因讲：有人讲你是
12岁的约翰，有人讲是以利亚，嘛有人讲是先知中的一个。耶稣阁问因讲：“恁咧？恁讲我是甚物人？”彼得因讲：“你是基督。”耶稣命令因千万毋通对人讲起伊的代志。耶稣开始教士门徒讲：人子一定着受真济苦难，互长老、祭司长甲经学教师负责，阁互人害死。3日后过活，伊将这个代志清清楚楚甲因讲。彼得就求耶稣去边仔，甲伊责备。耶稣活转来，看门徒。责备彼得讲：“撒旦，闪开！你想的毋是上帝的事，是人的事。”然后耶稣甲群众、甲门徒叫我来，对因讲：“要对我的人，要完全否定家己，拿家己的十字架来对我，因为要救家己的性命会丧失性命。”为着我甲福音的缘故，丧失家己的性命会救着性命。人得着全世界，却丧失家己的性命，有啥物利益？人会当用啥物代价来交换家己的性命？伫即个淫乱邪恶的世代，人若因为我甲我的话感觉见笑，人子伫伊下晡的阳光，甲正天使来临的时，嘛因为因感觉见笑。耶稣阁甲因讲：“我实在甲恁讲，徛伫遮的人，有的还未死以前，会看见上帝的国已经充满大能力来临。”愿上帝话正对咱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下面请妇女团契来带领咱的礼拜，有7个囡仔为咱来出世。有一个婴仔为咱来出世。总是客观无所在，只好困伫马槽内。荣耀甲尊贵，你的心敢有准备的，通互耶稣来坐位。
一阵故样的伫山林，迷是收见故因的游魂。忽然有大光出现，故样的着一件主的天使，我伫伊身边，甲因讲。三角之地，阿罗上帝讲，伫极关的位，阳光归上帝。约瑟，我看见婴仔困伫马槽呢。耶稣出世了后，无伫世间坐王位，因为伊的国无伫世界。安尼，伊的出世甲咱有啥关系？是。
黄春生牧师来讲道。弟兄兄弟，大家平安。愿上帝恩典甲咱每一位上个弟弟。今仔日大港节第二主日，妇女诗班带领咱来敬拜上帝。所吟的诗真感动，也互咱看到通过这个诗歌来明白耶稣基督来降生。特别降生伫咱的世间，到底耶稣基督伊要带来什么？伫所献的诗歌的中间，最后一讲起，伊的王位无伫世界，伊的王位就伫咱的心内。这嘛是咱咧看马可福音以来一个真要紧，作者伫迄个危急的中间，伫初代教会受压迫的中间，因伫遐一敲吹，到底阮拄着即款的苦难的时阵，要安怎来到伫主的面前？到底耶稣基督是啥物人？伫迄中间也要去学习，主伫咱的心内，真做咱的帮衬。即首的诗歌一讲起，伊的王位无伫世界，伊的王位就伫咱的心内。所以咱就要拄起自我的中心，互耶稣基督进入咱的心内，互上帝做咱生命的主，生命的中心。咱也回顾伫第1章甲第7章，咱会当看到伫遐所描写耶稣基督是一个大有权能医治的主。所以伫顶礼拜咱读到第8章第1节甲21节，迄是对伫头前7章的结尾的结论。伫迄个结论的中间，耶稣问一句话：恁敢阁无明白？用这句话来结束。这也是作者要问第一代的读者，也包括今仔日2000年后的咱。咱认捌耶稣基督是甚物人？当咱咧读头前7章的故事的时阵，咱做阵经历耶稣所带来上帝国的运动，甲伊所传的信息，咱敢明白耶稣是甚物人？伫迄个中间，咱看到门徒戆推，因无明白耶稣是甚物人。当然后壁彼得的告别，耶稣是基督，但是伊所认捌的基督，甲耶稣所传讲这个基督的信息，是有真大的无共款，所以才会出现耶稣的责备彼得撒旦的这件代志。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是一个咱讲转折点。就是对弥赛亚启示的改变的关键。一开始，咱看到耶稣医好这个伯赛大的这个盲人，这就那亲像第1章甲第7章内底所显现出来，耶稣是一个医治者，是一个权能者。但是另外一方面，耶稣却无愿意将这个医治盲人的代志，互人知影，世界去报用，甚至线接落去，耶稣甲学生预言讲，伊要受到苦难、受抬视，亲像31节所描写的。咱来做阵来看31节，这所描写讲，耶稣开始教示门徒讲，人子一定要受真侪苦难，互长老祭司长。甲经学教师拒绝，阁互人害死，3日后阁活。伫这个经文31节安尼讲，耶稣开始，这个开始这个语言阿孔，会当翻译是最头的、最统治。那亲像咱咧讲Archbishop，就是讲总主教迄个头前隆重的迄个语言。
迄个开始，迄个掌权者，这个字眼开始咧讲一个新的转变发生啊！这个新的开始、新的阶段、新的转变，就是对耶稣伫遮开始咧启示，伊本身毋是一个行权能的弥赛亚，也是讲一个统治者的弥赛亚。伊伫遮讲开始有一个改变，这个弥赛亚的身份是一个受苦的弥赛亚。这个弥赛亚的身份是互人拒绝、互人害死。这个弥赛亚3日后要国外，这是一个新的开始、新的改变。耶稣无阁亲像头前所描写的大权能者，伊是一位要为着世间人的罪付上代价，咱讲代罪羔羊。咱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是一个改变的关键。弥赛亚启示改变的关键，所以咱做阵来看22节到26节，遮所描写的伯赛大的意思是掠鱼的厝。伫迄个所在，咱就知影讲是伫海边啊，大家伫遐来掠鱼。迄嘛是约旦河流入加利利海的这个港口边，对这条河约旦河北继续行。会当到伫即个该撒利亚菲律宾，所以耶稣原本就是打算要行往该撒利亚菲律宾，但是来到伫伯赛大即个河口的时阵，有一个人带着一个盲人来到耶稣的面头前，望耶稣甲蒙，即个蒙意思就是讲医治。比较较特别的是耶稣的举动。耶稣竟然将这个盲人安怎圣经描写，甲带到伫这个庄头的外口去。你敢有读到为什么耶稣无要伫庄内医治这个人？耶稣真刻意将这个人带出去庄头外，甲伫遐来医治。耶稣无拒绝这个人的需要，伊无拒绝这个人，伊需要医治这件代志。总是伊无愿意互别人知影，甚至将这个盲人医好了后，搁甲吩咐：你嘛唔通入去，唔通入庄内。这就哪像一开始我讲起这段经文是一个大改变。耶稣对头前第1章啊第7章，迄个有关联的惊神者医治的，后来伫遮开始。转变成做一个受苦的萝卜。这个转变包括耶稣无要互人知影，伊医治这个盲人，伊嘛无望这个盲人进入庄内，伊刻意无要互人知影，也避免众人将耶稣干那当作是一个惊神者的医治者。另外，耶稣医治的过程。嘛无亲像头前，耶稣会通安怎免到伫受医治的人的边啊，远远，伊就会通安怎医治啊。咱讲隔地医治，头前咱看到有即款的隔地医治，头前咱嘛读到耶稣讲话，人就得到医治。但是伫遮的医治真特别，2阶段的医治。第1阶段，互人感觉，那亲像好了无完全，才需要第2阶段。但是咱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耶稣调故意用这款的行动，要来教导。通过这个行动的教导，要互咱知影，第1阶段看起来亲像雾雾无明。但是咱若伫第1阶段雾雾无明，咱就放弃，咱就无法度得到完全的医治，嘛无法度进一步来认捌耶稣基督。若无放弃，就进入到第2阶段。伫这个第2阶段的中间，圣经描写迄个人安怎？伊自身伫耶稣的身躯顶，
当咱主神伫耶稣的身躯顶的时阵，咱才会通看了清楚。这嘛是要表达门徒认捌弥赛亚两个阶段的过程。因需要对旧的弥赛亚的观念转变，有一个新的弥赛亚的观念。这一点嘛是伫彼得对耶稣作为弥赛亚的看法的中间的改变。彼得告别讲：“你是基督。”彼得看起来那亲像看到啊，看到耶稣基督是弥赛亚，但是伊却看了模无明啦。直到后来，彼得伊谦卑落来，伊为着上帝国排起这个十字架，伊献身军队耶稣了后，伊才会通明白耶稣新的弥赛亚的观念是啥物。煞者，咱来看27节到30节，伫这段的描写，伊伫这个亡灵了后，耶稣就甲门徒沿着对这个伯赛大，沿着约旦河山顶一行。啥物所在？黑门山。因为一直行，黑门山的山骹，迄就是该撒利亚腓立比。该撒利亚这个城市，这个名，就是纪念该撒，就是纪念罗马皇帝的所在。腓立比这个意思是讲，啥物人起的？是迄当时大希律的囝，分封的王希律腓力所起的。所以该撒利亚腓立比就是腓力所起的纪念罗马皇帝的所在的城市。所以当腓力伊咧做分封的王的时阵，伊就开真侪钱，伫遐来起造一个城。迄个城原本就有，迄个所在伊搁较弄啊搁较好势，是为着纪念罗马皇帝该撒。敢若安尼，迄个所在已经成做北平真要紧罗马皇帝崇拜的中心，是帝国的中心。安尼，耶稣为什么特别对伯赛大伫遐沿着约旦河爬山去？咱会通看到这撮的旅行。通讲是耶稣特别安排，就是要互门徒知影，来到伫这个掠罗马皇帝最神明的所在，耶稣伫遐问学生讲：“我是什么人？我是甲这个称作神的该撒，是神的囝，还是我是神的囝？”伫帝国的殖民地甲洗脑的下底，该撒也是讲皇帝，已经成做神明啊。因为迄当时帝国的文化中间，因咧讲起，若是罗马帝国无有皇帝，安尼罗马帝国就无法度继续扩大，无法度来兴旺。所以，迄个兴旺是靠什么人？是靠罗马皇帝。因为罗马皇帝是神，所以迄当时帝国的洗脑，互一般人已经殖民地人已经认为罗马皇帝是神。总是伫犹太人，因为有上帝的敬拜，有这个观念，因知影，伊毋是真正的神，这位。阮所信的神，咱的上帝是创造宇宙万物的，所以这嘛无怪迄当时的犹太人不断的甲帝国伫遐来相战。耶稣刻意到这个所在，也是推荐伊挑战伊对这个罗马皇帝的崇拜。嘛是耶稣挑战帝国的关系。伫遮，耶稣问学生讲：
人讲我是啥物人？因伫遐讲，有个人讲是使者约翰，有人讲以利亚，也有人讲先知中的一位。这至少，互咱看到耶稣迄当时伫百姓的心内，哪亲像是先知共款，是一个带动社会改革的人。因为先知伫迄个时阵，就是带动一个社会改革的人，是一个改革家。别人怎样看耶稣的身份，迄是基础。重点是耶稣的学生门徒已经跟对耶稣将近3年久，安尼因对耶稣的认捌到底是啥物？所以耶稣毋则问学生讲：啊，恁讲我是啥物人？彼得伫遐回答：你是基督。我想这个答案是所有门徒心内所想的，因为耶稣基督，伊是基督，所以学生一直跟对伊啦。但是耶稣伫遮咱无看到，伊无否认这个答案，伊敢若提醒一项，千万毋通将伊的身份甲任何人讲。耶稣无否定，但是叫大家毋通讲出去，因为门徒对弥赛亚、对基督这款的认捌，佫停留伫传统上对弥赛亚的认捌。传统上弥赛亚的认捌是一个民族复兴的统治者，是一个地上的弥赛亚。这就哪亲像北西代迄个盲人第一阶段受到医治同款，雾无明，我哪亲像看到啊，但是看无清楚，一直到第2阶段，才真正看清楚，真正看到弥赛亚的全貌。所以这个医治盲人2阶段，这其实嘛是要互咱知影。学生的认捌基督嘛是2阶段，第1阶段雾无明啦，咱爱进入到第2阶段，知影讲耶稣所讲的弥赛亚是一个受苦的奴仆，伊要来完成上帝的计划。煞者咱来看31节到33节，要如何进入第2阶段的认捌，更较清楚。认捌弥赛亚的全貌。31节我谈多讲起，这个开始，这个 arc， 这个开始是一个完全新的改变。对这粒开始，耶稣毋是第1章甲第7章迄款的大官能者、医治者，对这开始。耶稣成做一个为着世间的人的罪付上代价的代罪羔羊。耶稣伫遮一描写，伊本身受苦，伊受抬第3日国外。但是咱来看32节，32节这一句话讲，伊将这个代志清清楚楚甲因讲，耶稣清清楚楚甲学生讲偌久，我毋知啦，因为圣经篇幅有限，伊用这句话来描写耶稣甲所有的学生会解说为什么伊受气杀，伊受杀害，伊第3日国外。32节讲将这个代志清清楚楚甲因讲，讲了清楚，大家应该是阿免甲对啊。但是有一个人心内无阿免，这个人是啥物人？彼得。彼得的心内听袂落去，伊去求耶稣去边啊。圣经甲咱讲，甲伊责备，这个求其实伤轻啊啦，翻译伤轻，毋是干那求。这个翻译会通甲翻译做将耶稣压去边啊，压去边啊。
甲满咧压去边啊。这个责备原本的意思是斥责、斥责，所以这是一个真严重的代志，真严重的代志。甚至耶稣嘛怎责备，这个责备伫头前的翻译拢是斥责、斥责、斥责什么？有贵妇心的人，耶稣斥责迄个鬼，斥责风浪、风影到平静，拢是用斥责讲一句。但是伫遮描写彼得会责备耶稣，耶稣嘛甲责备转去。其实是咧描写啥？两个人咧冤家啦，冤了足厉害，骂来骂去，骂到最后。耶稣讲一句话：“撒旦。”这句话实在是真严重，对犹太人来讲，撒旦是真严重的斥责。这款的大冲突是一种路线的纷争。耶稣伫遮用人子来定性来定义什么是弥赛亚。人子是什么意思？就是一般讲的人的囝。所有的人，世间人的囡仔、囝，拢是叫做人子，人的意思。耶稣要说明，伊做一个实存的人，伊的存在有伊的使命。对耶稣来讲，伊真做人的使命，就是受苦、顶十字架，真做救赎的罪，赎罪罪。伊成就上帝救赎的计划，同款的，咱是人子，咱嘛是人子。耶稣做一个人子的身份，伊有伊的使命；咱做一个实存的人，人子的时阵，咱家己敢有咱的使命？咱敢有家己的十字架？咱敢有家己的呼召？所以这后来耶稣会甲咱讲，你都爱排起你的十字架，你的呼召。你做一个人子，你嘛爱有你的呼召。耶稣今仔日咧讲起，伊做一个人的身份，人子的身份，这个身份是上帝的旨意来甲交托的。所以耶稣甲彼得中间的纷争，都是彼得无认捌耶稣基督做一个人的使命是啥物。这个路线的纷争，彼得认为基督是一位会通为着民族复兴带来复兴的弥赛亚，是一个军事的统治者，是政治的弥赛亚。那亲像公元前165年，迄当时犹太人中间有兴起一位，互因当作是弥赛亚的人，叫做马加比。马加比带着犹太人打败希腊的统治者，收回耶路撒冷的圣城。到耶稣的时代，犹太人阁对峙这位过去的这个弥赛亚马加比，伫遐思思念念。伫因的心内，马加比就是因迄个时代的弥赛亚，所以因期待犹太人当时阁会通有一个弥赛亚的出现。是一个凯旋胜利的弥赛亚，但是耶稣对伫伊做一个人子，一个实存者的使命，伊是要来完成上帝的呼召。所以伊所启示的这个基督，毋是权威大权能的弥赛亚，毋是一位民族复兴的统治者。伊是一位受苦的奴仆，要来成就上帝拯救的计划。伫该撒利亚腓立比，这个对皇帝崇拜的中心，耶稣问学生讲：“恁讲我是甚么人？”这就是一个真强烈的对比。当世间人将地面上的统治者当作神来敬拜时，耶稣基督反倒转，成做一个受苦的奴仆，代罪的羔羊。
真显烈的，彼得所期待的耶稣，是迄种马加比的政治比赛啊。33节耶稣斥责彼得，伫迄个中间两个人互相骂来骂去，这也拄拄讲到这个路线真大的冲突。简单讲起来，都是一种观念上、价值上的无共款。彼得仰望是一种人的价值，帝国的价值，仰望基督是会通成做一个新的王，毋是上帝国的价值观。所以，咱来看34节到第9章的第1节，受苦是上帝为耶稣备办的计划甲心意。倘若我有讲起，每一个人拢有做一个人子，也是讲存在的使命者。所以耶稣叫群众甲门徒来到伊的头前，伊甲众人讲：如果有人要跟对我，就要否定家己，也是讲看无家己、举家己的十字架来跟对我。耶稣派去伊家己的十字架，伊实践做一个人子、实存者的使命。存在是啥物？咱讲存在主义，迄个存在，存在是啥物？有一个哲学家笛卡尔安尼讲：“我思故我在。”伊认为一个实存的人子是爱会通独立思考，这是笛卡尔的想法。有一个德国真出名存在主义的哲学家，这个海德格，伊认为会通去专注所有实存的问题的人，会晓去思考存在意义，安尼伊才是一个存在者。这拢是哲学顶头因问到底人是啥物？这个存在是啥物？那是伫耶稣，伊伫2000年前伊就定义啊。人子是存者，都是会通安怎派去十字架来跟对耶稣基督、学耶稣基督的人。这个实存者，伊要如何派去家己的十字架？35节到38节有出现4个字眼甲这个因为啦。伫遮咱来看到35节讲，因为要救家己的性命，会丧失家己的性命。伫遮有4个要甲咱解说，一个实存者，伊是一个派十字架的人，因为你若要救家己的性命，反倒转会丧失性命。爱为着好因的缘故丧失性命，你才会通得到性命。你的性命的时阵，是因为你愿意学耶稣基督，为着好因的缘故来弃杀家己。36节讲，人若趁着全世界，为着全世界来丧失家己的性命，有啥物利益？实存者伊会去考虑、思考，价值是啥物？价格跟价值是完全不一样的。价格是咧算数字啦，价值是咧思考生命的意义、存在的意义。存在主义，咱也看到耶稣伫2000年的时阵，迄当时伊就咧论到着人做一个人子，做一个实存的人，伊的存在的意义。人存在的意义是，毋是要为着趁着全世界。人实存的意义，爱知影，生命是无法度交换的，因为37节咧讲，人会当用啥物代价来交换家己的生命？人的生命是
独一无二的，是无法度来去用买即款的。38节咧讲起，伫今段的世代内面，人若因为我甲我的话感觉见笑，人主要伫伊的白阳光甲圣天使来临的时阵，也要因为伊感觉见笑。这互咱看到一个真要紧的，生命要得到迄个永远的荣耀。一个真要紧的，就是要掠上帝耶稣基督的话，掠耶稣基督最要紧，毋是最见笑。因为耶稣要受钉十字架啊，钉死伫十字架这件代志，对犹太人来讲是一个见笑的代志。但是莫袂记的，耶稣是真做一个政治犯，受钉死伫十字架顶，是政治犯见笑，还是统治者见笑？耶稣会问这项代志：你若掠我的话最见笑，掠我最见笑，安尼圣天使上帝阳光来临的时阵，嘛要掠你最见笑。这是甲帝国的对抗的中间。会看到人主做一个实存者，伊伫世间所挖出来生命，即款的论证，后来我想嘛说服彼得，伊一开始的时阵看袂清楚弥赛亚，但是后来伊渐渐领受。看清楚，这段最后用第9章第1节来做一个结束。这句话也要互咱每一位派十字架军队耶稣的人知影，人主伫伊的白荣耀中，甲圣天使来临的时阵，咱会通看见上帝国已经充满的大权能来临。咱现在时代就是一个上帝国已经来临，但是还未完全来临的坎站。咱通过这段经文，咱来思考2项要紧的代志。第一项，咱要思考的是对基督是什么人，搁到基督徒是什么人。耶稣问门徒讲：恁讲我是什么人？过来，会甲这学生讲：你若跟对我做基督徒，啊，你是什么人？你是一个耶十字架军队的人。这个军队是有阶段性的，因为生命的成长需要时间，信仰的成长也是需要时间。咱在座的兄弟姊妹，有人信主超过20-30年以上，有人信主2-3冬，也有的人拄拄想要来认捌。对基督是甚么人，搁到基督徒是甚么人，这个问题是咱一生爱去反省思考的。这个问题，耶稣用人主定心来定义。耶稣弃杀犹太人所用的弥赛亚这款的称呼，因为迄个弥赛亚的称呼已经互兴犹太民族迄款胜利凯旋的弥赛亚固定起来啊。所以咱会通知影，因迄当时讲到弥赛亚，联想到的就是马加比的革命。因联想到的就是军事的统治者，就连这个基督这个称呼、迄个定义，必定嘛模无明啊。所以耶稣无用这个语言，伊用人主，用人主来重新定义弥赛亚。头前我有讲起，人主的意思是人的囝，指世间的人，所有的人。包括咱在座每一位，咱拢是人主，但是咱用现代哲学的语言叫存在、实存。咱做一个实存的人、存在的人，耶稣有伊的使命，咱的使命是在伫大。
对耶稣来讲，伊做一个人子的使命是顶十字架，伫遐为着世间人真做赎罪祭，成就上帝的计划。啊，咱做一个人子，咱做一个实存者，咱爱排起家己的十字架，因为这是耶稣甲咱讲的。听起来排十字架是真重，很沉重。这个十字架的压力，敢会真做咱的重担？这是咱每一个人的感受。耶稣照着上帝旨意去行，耶稣会通为着世间人钉死伫十字架顶，真做救赎。啊，咱钉十字架嘛无效，因为咱无法度带互世间人救赎。所以咱的呼召到底是啥物？除了思考以外，要紧的，就是实践上帝对咱的呼召。耶稣捌直接甲咱讲，排起十字架来军队伊。耶稣嘛捌甲学生讲，我的担是轻，我的担子是轻省的。咱的十字架，就是咱一种受呼召的使命。耶稣有耶稣受呼召的使命，做一个实存。实存者拢有一个使命，有一个呼召。咱的呼召，耶稣予咱的其实是两项代志。一项，你就爱尽心、尽心、尽意听主你的上帝；第二项，就是听人亲像家己。这讲起来就是安怎？尽咱家己会通做的，咱的本分。对社会中间无公义的代志，为遐个代志来祈祷，互这个世界，互上帝公义亲像大水直直流。对伫受压迫的人，咱伸出帮赞、怜悯、疼的手，那亲像，互因看到耶稣基督迄个疼的手同款，做咱会通做的。伫厝内，检测迄是你呼召的所在。做爸母的人，伊的呼召，栽培囡仔，互因会通行伫上帝的道路。做一个长老，做一个执事，咱的呼召，就是伫教会内面来行上帝所交托咱的代志。每一个人拢有伊的呼召，做老师、做医师、做律师，咱的职场，迄就是咱呼召的所在。伫咱呼召的所在，尽咱会通做的，互上帝国的价值充满。这就是咱做基督徒，咱爱拍的十字架。这是做一个实存者爱有的呼召。第二项要紧的教示是要互咱知影，耶稣容允咱两阶段来看清楚，两阶段来认捌伊。其实讲起来，咱每一个人拢需要耶稣两阶段甲咱蒙啦。咱看到蒙人，第一阶段看了模糊无明，第二阶段自信伫耶稣，伊就看清楚。彼得咧，彼得一开始讲，甲耶稣讲你是基督，但是后壁就发现因两个人伫安怎冤家啦，差一点相拍，冤家斥责耶稣讲同话，你是撒旦，迄个冤家。圣经敢若记几节，你会当去想象，迄当时这两个人为着路线纷争，彼得看了模糊无明，但是耶稣容允伊安怎？伫迄个中间，甲伊讨论，甚至甲因讲：你若要军队，爱派十字架。你也感觉讲掠我的话做见笑，安尼白面前，伊嘛要掠你做见笑。耶稣是要受苦，
莫因为受苦顶十字架，你掠这项代志做见效，因为迄是死刑犯的刑具啦。犹太人掠顶十字架是一个见效大的代志，但是我贪多讲起，耶稣是一个政治犯，是政治犯见效，也是帝国的统治者见效。耶稣会问这个问题。耶稣让阮彼得有第二阶段的人物，所以彼得后来伊嘛继续跟对耶稣基督。恁兄姐，咱每一位，咱的生命检测有迄个两阶段，咱嘛爱让阮无共款的人在追求信仰的时阵，不是一次到位，不是一次就完全认识啦。爱有空间，互伊会通认捌咱的主。愿上帝帮助咱，互咱有一个更较开阔、宽容的心，看待人的成长需要时间，看待人的成长需要搁一遍第二阶段的机会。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互阮看到彼得这人性清楚的一面，人有人的思想检采，拢会学习要安怎来认捌基督、认捌上帝。耶稣有害十字架。做一个人主的使命，阮军队伊的人，阮做一个实存者，阮也要问，阮的呼召伫倒落？愿主帮助阮，互阮成做人生的中间，都是带有使命的。这个使命检采是对家庭的责任，这个使命检采伫信仰顶头的实践。无论什么款的呼召，愿你帮助，互阮伫这个中间，甲主三个同行，行往上帝国。阮的祈祷恳求奉耶稣的圣名，阿免。三个吟圣诗来回应上帝的话。圣诗第25首，圣诗第25首。奇妙圣名，至圣国美丽，请大家做伙一起来唱。
的时间，咱做伙为着下面的3项事做伙来祈祷。第一，请为着新当选的地方县市长、议员谦卑的服务来祈祷。第二，为着全民放宽喙暗后的适应甲防疫的措施。第三，为着圣外队的有备，甲圣诞节的逐项的聚会，咱做伙齐声来祈祷。请总统权技术来做结束的祈祷。掌管一切主上帝，顶礼拜台湾完成地方选举，纵使阮人类软弱，真容易骄傲，看轻上帝甲人民的声音，恳求上帝予执政者甲民意代表谦卑为民服务，实行公义，亲像耶稣为门徒洗脚，也求主安慰着为着选举忧伤累积的人。特别我有兄弟参与伫选举中，为着伫政治中来实行公义，煞来拄着失败，嘛求主医治因破碎的心。经过3年疫情的黑暗，人民甲经济受到侪侪伤害。现在防疫规定一项一项要停止，喙安嘛渐渐会当提调。恳求上主继续保守阮台湾甲世界防疫甲健康。阮只是要迎接圣诞节到来，恳求上主保守阮圣歌队甲一切事工，互阮会当搁一摆笑念主你的牺牲甲教示。阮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牺牲甲公义的名求。阿门。这时，咱来奉献。Thank you.
大家可以用奉献的诗做咱的祈祷。请坐，请大家掀开周报的通知的事项。今仔日是大港节的第二主日，第二个腊节，子节腊节，象征是仁爱。圣诞节是听甲分享的节期，感谢上帝将伊的独生囝分享予咱，所以借着耶稣基督来享受救恩。恳求圣神来帮助咱来学习耶稣基督的款式，分享听互每一个人。后礼拜12月11号到12月24号的平安暝，下礼拜要举行圣礼典，请兄弟二万新来领受圣餐。另外12月4号是香港的中牌圣礼典。第三，咱即摆防疫情指挥中心有适当来放宽这个手暗的措施，请大家来看。第四就是外口有司马县教会义卖，太阳中会司马县教会义卖为着带了部落的遮个因的一寡物件，欢迎兄弟来购买。另外就是本年度的主日奉献，节日的日期是12月25号来节日啊。奉献的节日是伫12月30号，请大家来注意。另外，圣经学校今日是信用基后班甲生活实践班的上后一届的上课。另外就是教会的停车场，咱伫明年来调整费用是1000块，请使用的人来办证来登记甲交这费用。另外就是今年的圣诞节期的活动。咱有这个大港节的这活动，另外就是伫后礼拜，就是12月11号，为着筹募宣教中心的改建基金，咱要伫11点到下晡3点举行感恩的义卖会，欢迎大家来现场来购买。时间就是地点伫咱教会中庭甲美苑的教室，另外伫咱的12月11号下晡1点，咱有福音的例会。另外，伫12月23号暗时有密契待降之夜。另外，伫12月24号是平安暝的礼拜。12月25号早起10点是圣诞节的赞美礼拜。另外，伫主日学伫迄天嘛是同一天，伫12月20号中昼有举行圣诞剧甲爱餐。另外22号的爱餐，咱教会有准备参观。礼拜煞来请来办公室，还是礼拜煞遐有同工来买。另外团契消息，即个相关的消息，请大家家己来看。即马请牧师来介绍甲请安。伫遮咱来欢迎主敏牧师司马县教会牧师来到咱中间，带因的同工做阵来。来介绍陈明君，陈明君，请起立，互咱熟悉，欢迎欢迎。过来李方博迄个李丰博，请起立，互咱熟悉，欢迎。最近拄对美国转来好，咱也甲咱的兄弟彼此请安，愿上帝甲咱三个弟弟。
特别咱后礼拜有这个预备会，所以我要请玉贤长老来补充报告，请咱来看这个投影片，互玉贤长老甲咱做一个说明。各位兄弟平安，真欢喜吼！伫个后礼拜，阮要举行教会的募款的预备会，真感谢足侪兄弟姊妹为着即个活动，拢来出力，佮捐献足侪。即时我来小介绍一下，咱伫个后礼拜，咱的预备会没有，没有动，可以帮我换下一页吗？好，伫个宣教中心的地下室，地下楼，阳台拢会规个拢拍开，所以阮的物件拢会放在遐。下一页，物件内底有咱的中餐，后礼拜咱拢每一个人拢会当食到真好食的中昼，但是即个中昼呢，就要义卖，就是1份100块，每一个人拢出力，为着教会咱的基金，咱的奉献的建堂的基金会当进行完，所以每一个人100块，真好食哦，这是精心设计的内底要卖的物件，那食的部分有咖啡豆啊，这是世界有名的咖啡豆啊，嘛有黄豆，黄豆大豆，咱能够转去做豆奶。嘛有米线，这是听伊讲是上好食的米线。阁有咱韩国牧师所做的正宗的韩国泡菜，阁足济哦。但是我写袂完，期待大家来。阁下一页，阁咱清茶的物件咧，哇！即届足济人有捐丝巾，拢足俗的，100块、200块，其实迄拢是名牌，可能一两千块、成万拢有，但是拢袂。真俗的介绍，阁有皮包，阁有饰品，大概真，阁足济，就是一寡物件拢足济，拢足丰富的。伫个大的方面有家饰品，有啥物豆巾啊，阁有茶杯组，哇，迄拢阁有Wedgwood的迄落足贵的名贵，拢足俗的来买，因为大家拢真出力，阁有餐盘，阁有锅具，阁有保温茶垫，阁有手做圣诞饰品，哇，这个是独一无二的，无几个。若要听讲有人有预购，那会当预购，你若感觉讲倒一个你有介意，你买无袂要紧，你就预购，我来请王妈会去倒做，会去搁做，足济物件都期待大家会当来。若行的部分呢，哇，咱若出门，即摆出门咱袂有摕烧汤，咱会当用保冷袋。嘛用个保温，会当摕安尼就发咱的汤，也是咱的冰ice cream 的袂溶去。阁有纸筷子，这个是特别的，因为咱的安慧姐因的查某囝特别因进口的但因有提供这些。阁有雨伞哦，阁有雨伞。好，下一页，精品类呢就丰富的，有玉屏风，这是一片足大片的，差不多是 A2 的尺寸。50万起跳，因为这是咩啊？这个物超所值，因为即摆咱已经找无一个完全是玉，整片的玉的玉雕，这应该大家拭目以待。阁有日本的书画、油画，拢有。阁有圣经，伫个书画这边画作咱有即届有伊个曾宗盛老师，伊特别伊的特别，阁有关足济画图，足济图画伊的画作等于是他的处女作，足济，咱来会当来买伊这嘛是伊的心愿，伊对这人教会一个心愿，就是讲伊较早甲所福音牧师拢伫个遮受咱的照顾，伊知影讲咱要义卖，所以伊甲伊的图摕出来做义卖。刷脚，下一页。阁有100元专区、200元专区、300元专区。每一项物件都物超所值，所有的东西都要捐献给教会所用。下一页，时间下礼拜11点到下晡3点，欢迎大家做伙来参加义卖会，刷奖会用参加下午茶见证会。好，以上报告，谢谢。这是咱三角来吟圣诗。
圣诗386首，圣诗386首，天的万邦万国万民，因是煞，请牧师来祝祷，咱大家做伙起来唱。 愿上帝平安搬过一切人所想的到的，要伫基督耶稣保守恁的心、恁的念头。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极大疼痛，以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个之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 请坐，热岛闭会，有需要来岛的兄弟，会当到边仔的雨伞骹，嘛欢迎大家做伙来参加地饼会来交易。